降价了，降价了，姐妹们，全日记的冷水爆炸盐终于降价了。很多姐妹是他们家的这款爆炸盐的粉吧，泡衣服、鞋子、床单、被罩、枕头，真的嘎嘎干净，是不是？但是有些姐妹可能觉得它有弊端，就是需要去烧开水泡，很麻烦。还有一些精致姐妹们对生活要求比较高的姐妹，就是担心开水把你的衣服、鞋子烫坏，对不对？现在来了这一款2代爆炸盐，2代的哟。这个2代爆炸盐它跟1代最大的区别是，它可以手洗、机洗或者温水浸泡都可以，不像以前一样需要烧开水那么麻烦。为了这个爆炸盐，你看我准备了一双可可爸爸的这个脏鞋子，还有我们家5、6年没有洗过的一个枕头套，上面全是口水印和油渍。今天我给你们演示一下这个爆炸盐的使用方法啊，咱们就直接不需要热水，直接温水或者凉水就行。像我一般泡鞋子的话，就选择用冷水就可以了，因为鞋子里面含胶，不能水温太高，鞋子太脏了，准备了2勺。看这个爆炸盐它属于那种就是比普通的、比老款的要更细腻一点，所以说冷水也特别好化开。你看化开了之后就是很绵密的那种泡沫，然后再把这种脏鞋子，你看它这个鞋子这么脏，我都不知道能不能洗干净哈。你看这么脏，就直接给它这样泡进去，等待个30分钟。现在我要给你们展示一下这个枕头了，枕头是4、5年吧，应该是有了，上面全部是就是头上的油脂啊，还有一些口水印子都在这个上面。这个的话，你们就尽量的去用到那种温水，就我们平时只是洗澡那个水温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找一个大点的容器泡给你们看一下，其实我不确定能不能泡干净，这个时间太久了啊。还是同样的方法，把爆炸盐放几勺进去。放个3勺吧，没多少。现在放的这个是热不气的水啊，我们平时洗澡的温度是45度好像是，然后放进去把它冲开。这个爆炸盐的泡沫真的特别多，你看比普通的高出太多了，里面的活性物很高哈。然后再给你们看看这个枕头原本的样子哈，你们记住它各种的口水印啊什么的，你看黄的污垢太脏了。然后我们给它这样泡进去，然后准备搞一个可可的衣服，泡一盆在上面压住，给你们看啊，这是我们家可可衣服，我刚找的。上面都是就是西瓜汁啊还是什么的，反正就是水果汁那些吧。像这种比较顽固的污渍，太脏的污渍哈，然后我们就用温水就可以了。你看中，放这让它们静置一会儿啊。哎，我感觉你看，这个短袖刚放进去一会儿，你看颜色就变浅了好多呀。之前还那么深的，现在就变成这种浅色。再泡一会儿估计能干净了，让它俩都安静一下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来看看枕头、衣服还有鞋子都怎么样了。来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，3、2、1，噔！哎，你别说，比刚刚泡之前要干净不少。你看，是不是？特别是这个地方，这2个边儿都干净了，然后这里可能还有一些就是没泡干净的地方，我们在后面可能用刷子刷一刷就行了。然后再看一下这个可可的衣服啊，这可可的衣服我近距离给你们看一下啊，它吃的什么西瓜汁啊，脏的，你们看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就干净了？再来看一下枕头。枕头的话，那个水都吸到上面了啊，上面感觉都洗干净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前面发黄、发霉、口水渍、各种印子，我的妈，全泡干净了。可爸爸，你来看，怎么了？看这个鞋子。哇，就像新的一样！真的，我的妈，这个还是用冷水泡的，姐妹们。所以说这个为什么我给你们很推荐这个冷水爆炸盐，因为它不需要热水，也不需要你们去烧开水，直接冷水泡鞋子，又不怕把鞋子泡变形。包括像孩子的这个衣服，你们看是不是泡的特别干净？而且你也不怕说开水把你的衣服烫皱了。像这个枕头，我的妈，我真的是，我还以为它会翻车，真没想到没有翻车。你看里面的黄渍、口水印、油渍全部都泡干净了。所以为什么说我特别推荐这个2代爆炸盐？2代爆炸盐它比1代的优势就是不需要你们那么麻烦的再去烧开水，然后呢也不需要说你们担心了把鞋子上面的胶给它泡坏了，把孩子的衣服去给它泡皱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使用起来就特别方便，直接接冷水，然后或者用我们洗澡的温水去浸泡去洗，放到洗衣机里面，这个放到洗衣机里面去洗都没有问题的哟，姐妹们。如果说还有很多姐妹是喜欢这个老款的哈，老款的这个版本呢，我放在了我的购物车里面，你们可以去看看。有喜欢新版的姐妹想尝试一下新版的姐妹，现在就可以冲了，因为现在他们这个活动特别的划算，之前是30多块钱一瓶，现在这个价格你们点进去看一下，不要太香。